林芳有给你招妓哦？哎、欸，我是玫瑰姐呢，我是要创啥就创啥，像刚刚搞懂。好好好好，我卖给你懂。你烫好两位啊，等下拢烫好出来，看你明仔在哪里。叫回来，比我更力气大，还更靠良心。哎呀，是不是感觉这会好诶？我会替你摒扫、洗衫，搁会倒茶给你啉。啊，你去台北，敢有见到我迄个足厉害在做律师的小弟啊？我正在想讲，你什么时阵在问我？你话讲蛮硬的啊，我嘛无想要知影。对的，我甲伊就是无共世界的人。敢不是？我看伊的面就是要酷咖两个字。伊甲你这个大姐同款，我足打拼，想要改变家己的人生，只是为酷咖付出的方式，甲你无同款。笑问的。你为这个家是付出什么啊？去台北进前，我嘛在想这个问题。我就在想讲，为什么好处拢已经占了不了啊？你搁无爱认你这个大姐？后来我才发现，你选择这个工作，支持出来的人，啊，伊嘛是啊，伊想要赶紧出头，才对得起你这个大姐为伊付出一切。是啊。伊即马真正算是出头啊！恭喜！阿妹啊，你莫安尼啊！恁小弟真正认为哦，伊的成功就是靠家的成功，嘛是你的成功。伊无予你去参加，毋是欺骗你。伊只是无希望你对伊的栽培到最后变成一场空。伊比任何人搁较知影。你赚钱的辛苦，你敢真正安尼讲？当然嘛是真的。你要对家己较有信心的，你的付出绝对袂白了工。其实，你为伊所做的一切，林小弟拢知影。哎呦！哦啊！阿贝，啊，你先别动，我去拿药。哦，好了，这几天先别碰水，嗯，椅子也先别坐了。嗯，啊，哪样啦？我干那存这一档上，啊，这药我那是无送出去，无你归去送我出山好啊。出山？嗯，我们这边可是港边。哎呦，我讲出山的意思是讲，我归去我死死好啊啦！哎，你可千万别想不开啊！来不及婚礼当天送，晚一天送也是可以的。袂用的啦，哎，这是嫁妆呢，已经赶紧做好啦。李先生，你有爹不？在，你稍等我一下啊。啊，那，你先去那边。哦，来，
你先这边磨，哎，记得，待会我们讨论公事的时候，千万别出声，也别抬头。哎，到底是谁呢？是什么大人物呀？哎，别问那么多，磨你的就对了，记得。哦。哎，蔡老板，不好意思，刚在忙。没的，是我较歹势，我想你讲就走来啊。没事，反正还没开工，我都在家。恁都无闲啊？反正在家没事，就练练木工。蔡老板找我什么事？昨天我看世界图，一个所在是要跟你讨论的。哎，别说讨论，你是老板，你怎么说咱们就怎么做。原来是我未来的竞赛来啊！我想要哦，在这边加几个房间啊，一间做囡仔房间。啊，我的后生英辉哦，都准备要读册啊，以后就当伫个这间房间写功课。什么？他竟然已经有后生啊？哎，那安尼，我阿生唔就是人的后母？阿生的个性这么倔强，敢有法度照顾前母的囡仔？你敢有法度花这么大一间家？好，除了孩子房，还有什么其他需求吗？有，阮家是做用地的啊，所以有真侪工具。我嘛想要加一间房间哦，放些物件，卡边囡仔在生的时阵危险啦。我知道，等我图改好了再拿给你看。免着急啦，等你画好再跟我讲电话。好，来，你先来。啊，我送你。好。别上别上，别跟我客气，这里无用。好，我先来。好，慢走。你要去哪里？无啦，我是巴肚枵啦，想要去菜市啊哦，买一条包啊来吃。你要吃无？啊，过去，我买两条肉。锅里还有炒年糕，肚子饿先拿去吃。哎，无啦，我今仔日。特别想要吃包子啦！哦，我看你不是想要吃包子，是想要去找蔡老板吧？哎，无你即摆选哪？这是我的自由呢！啊，你甲我讲条条什么意思啦？赵胜东啦，我是要找伊啦，又搁安怎？我想要知影，我走呀，计有什么款人啊？啊，你敢袂意哦？当然不行。当初是你答应我，不去打扰你女儿。只为他尽一份心力，我才收留你的。如果你再继续这样子，我就把你送回去给高老板。你别忘了，你惹的祸到现在还没完没了。你讲这个什么意思？你的意思是不是讲，是过迄死老狗到今嘛，搁咧为难阿仙？那呢？你敢知影阿仙要嫁予别人啊？你还好意思问啊？要不是我去送设计图，听他大嫂在那边碎念，才知道原来蔡老板花了大钱赔给高老板，他还是不肯善罢甘休。要不是他们两夫妻意志够坚定，你现在可能还没有机会看到你女儿幸福的出嫁。阿贝，如果你还有一点点歉意，拜托你别再惹是生非了。我看这礼物完成后，你干脆离开奇经，别再回来了。好啦，就照你意思啦。你讲安怎做，就安怎做。阿伯，不是我要对你一个老人家凶，实在是不这样做。就不会有结束的一天。哎呦呦！啊，我说你的啦！我是看，看家，我真的，哎呦喂！我搁叫是要替你搬金条嘞，你搁搬这台这么重的奖枪？我这哦，搁来当倒手的玉手，哦，拢无好拍过呀。什么的玉手？你迄根本就是富贵手，叫你倒搬一下物件，安尼哎哎叫，真正就重的嘛。
啊，是讲你搬这要创啥？啊，利息要用。我唔是一出世就准备要来做小姐，好不好？去七二楼上班进前，我冇包车人，学过车衫。我冇捌想过结婚以后，伫踮伫厝诶，替人做衫，还是改衫，趁一寡生活费。啊，平常时看你安尼赤白白吼，无想会人赤衫，较像吼会赤人诶嘴。安尼哦，嗯。你看，你看这個，嗯，看我，我今嘛吼，就给你的嘴吃起來。是啊，你咪大家拢在搞创治啦，莫闹啦，迄块给我摕过来。手艺，严格已经几落年，无忘过占车。原本厝内面迄台，嘛应该早就互人摕去断啊。姐啊，啊你是偌久无转去啊？伊哦，我在做运动啦。哇，突然那有这车？这像车哎，这水的呢。这像车就是，是要送给你的结婚礼物啦。要送给我？当然啦。小妹要嫁出去，我这个做大姐，哪会当目标是一挂什么？我跟你讲哦，我听阮遐人客讲哦，伊拢会做一种棉被，叫做百纳被，把这幼婆啊拢做车做伙，啊送哦拄出世的囡仔，安尼囡仔哦就袂真娇，啊嘛真好饲。姐的意思吼，就是要让你跟你翁早生贵子啦。是啊。本来想讲偷偷做好结婚的时阵才送乎你，谁知你哦这么熬紧时间，拄好这个时阵回来。像我俄罗斯无阿头厝，你永远是我阿姊。哎呦，三八嘞，一大堆的人拢无想要跟我有交缠，干阿你，唔在乎吧？啊，不过我阁有一件唔在乎歹的代志。要请你斗相共，哼，阁想要创啥？我决定后个月初三要回家出嫁。后个月初三，啊，毋着甲伊，甲伊共一天结婚？啥啊？是啥啊？天哪！杜森，你是毋是专工拣迄天结婚的？好日子明明就有遐尼济工，你是安那偏偏拣伊工？哎呀，我唔知你咧讲啥。惠弟，这就是我的后头厝。迄天，我一定要为家嫁出去。我真正是无白听你，无问题，我绝对让你照面子嫁出去的。那你是答应哦？老师，时间哦，你要几个半价吼，拢不要紧。店里的姊妹啊，
都替你啦！多谢林姐，你听说话。家己的姊妹啊，那就这么客气。哎，对了，啊你新娘衫敢挺好啊？啊，够啊！迄个锁要安怎行哈？我跟你讲哦，绝对别当凊彩。查某囡仔一世人跟咱过一届呢，对不？嘛不一定啊。去边仔坐啊！真正一句讲都袂好话，真正是。麦田爷，你看我是吧？想想对对，会记念你。上风雨的对阮两人的祝福，风吹微微，纯情花蕊。